彰化社头有种200公顷用景，这农民嘛照传统用大灶下茶焙金景干。这焙好金景吧，唔但会当放较久，佮有特殊气味，是当地农产特色。 天气遮热，农民伫焙灶边仔无用冰焙。即阵当是龙眼采收的时阵，彰化社头乡就有农民顺古法，用大灶下龙眼茶焙龙眼。但是因为高工佮忝头，即阵已经愈来愈少人用大灶焙龙眼咯。伊这上无爱2暝3工，吼，过来就是过来1礼拜，经过1礼拜了后，才佫焙1暝1工，有吐水去。 一寡老一辈已经拢退休啊，无人做啊，即摆就是换阮第2代、第3代咧做安尼。想要甲这老一辈的方法甲留落来，消费者会使搁食到这古早的气味安尼。社头乡是彰化龙眼栽种面积上大乡镇，大约有200公顷。但是今年2月天气反常，连咪寒、连咪热，造成龙眼无开花，影响结果率，甲旧年比收成大概减7-8成。家的龙眼哈，就是因为每一年的产季都不一样，像去年就是大丰收，今年就是因为气候的影响，所以就是产量的就是不到了2成，会鼓励农民啊下去做烘焙，都是焙龙眼哈，增加咱的保存的期限。 农会表示，龙眼收成的时间集中，真鼓励农民落去焙龙眼，焙好的龙眼肉唔但放较久，价销嘛较悬，会当增加农民收益，嘛正做地方农产的特色。但是今年产量少，产期提早半个月结束，焙龙眼即阵也已经进入尾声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